你在干嘛？我干嘛？小五，不要往下压，想向下刹车，往前推，推到底，推到底，按到底。秀秀已经走了，哎哎哎哎哎！他把握了，他把握了，他故意的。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，王之蔑视。 你大腿疼不疼？太行了，好溜啊，舅舅！啊！他完成了，对，我要跟舅舅一组。 好难，我再硬来，帮我一下。没办法，自己调整，自己调整。哎，可以，可以。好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出发。直走，小五直走，放放放。 可以，好难啊！我太难了。好，走了。第二组计时开始。<笑> 哇！哎呀！哈哈哈哈哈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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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好，计时结束。叉叉小能手测试已经结束，成绩已经出来了。恭喜王锦哥获得破绽仪式锦囊。这个锦囊是可以分享的，对不对？所有全归王锦哥。分享给你就没有太大意思了，因为大家都一样。我发现一个不对的地方，这个不能去闻，因为欢哥被虫子咬，但他也带了这个，所以这个不能驱虫。你看我被蚂蚁咬的，不可能，真的蚂蚁不咬人，那你是不是被蛰了？你真的，你只是对乙酸过敏而已。哦，傻孩子，别分享，你先看看舅舅分不分享，这不能驱虫。对。